大家好，我上一个视频刚刚传了一个温家宝要出任政改小组总顾问的消息啊，这温家宝就出来打卡了，这个已经很明显了。那但凡习近平是大权在握，他不会让温家宝出来的。温家宝都多少年没出来啊？不会让胡春华坐在他旁边的，他不会让李瑞环坐在他旁边的。这个政治信号已经很明显了，没法再明显了。这个人就是习近平的大外宣啊！刘文杰的案子莫名其妙就把傅奎给扯上了。傅奎就是马文的人，就是温家宝的人，这也是个反证啊！温家宝他真的要出山了，所以习近平就派着大外宣恶心温家宝呢。有人非说这是习近平的政策，就纯属扯淡啊！习近平他就是不撞南墙不回头，他撞了南墙他还不回头。放开疫情和这次的经济政策转向，这两件事情都不是习近平决定的。我这刚说完，温家宝就出来打卡，那做放水决定的人他都出来了，他就坐在习近平旁边啊，这还假装看不见吗？我记得1个月之前呢，我说习近平要下台了，还有人回复说，你看股市都跌成那样了，习近平下台他会是那样吗？那现在股市都疯了，他一天都能涨，大盘都能涨8%。当时回复我的哥们儿，你在哪里啊？出来冒个泡。其实我也不知道这名网友是谁啊。他现在的事实就是，如果用股市下跌来证明习近平还大权在握，这个理由现在已经完全不成立了。那传言沈丹阳接任商务部长的消息兑现了一半啊。虽然沈丹阳他没有接任商务部长，但是接任了更重要的国务院的研究室主任的职务。我也不知道他们哪里来的消息啊，都是他们在推特上告诉我的，这还是挺准的。那沈丹阳他要接任商务部长的消息在推特上传了3-4天吧，结果就预测对了一半。能提前知道沈丹阳职务要变动也挺牛的呀。刘伟担任交通部的党组书记。刘伟呢，我在景俊海的那个视频已经说过了，这涉及到北京市委副书记的争夺战呢。2017年呢，55岁的景俊海任北京市委副书记，这又是一场政治斗争呢。2017年12月呢，景俊海从北京副书记的岗位离开呢，去吉林担任省长。那一直到2020年的11月，张延坤才升任北京市委的副书记啊。中间北京市委副书记空缺了长达3年。那当时的北京市委书记就是蔡奇，北京市长就是陈吉宁。陈吉宁他就是清华帮的，就是朱镕基的马仔啊。但是蔡奇太霸道吗？蔡奇就是习近平的小马仔。北京市委书记他不能决定北京市委副书记的人选，要由政治局常委会来决定啊。张延坤他就是张福森的秘书。张福森是胡锦涛清华大学同一届的同学啊。景俊海担任吉林省委书记的大秘，就是朱镕基的秘书李伟啊。那从这里就可以看出来，一直是朱镕基和胡锦涛在斗啊。中国人真是被人卖了，还帮人数钱，被大外宣忽悠的一愣一愣的。还朱镕基是改革派，朱镕基是支持习近平终身连任的死硬保守派。朱镕基他抓着陈良宇，习近平才能上位。那当时的中纪委书记吴官正是朱镕基的人。那吴官正他当时连胡锦涛的人他都想抓，胡锦涛他有什么本事抓陈良宇呢？2018年11月呢，52岁的孙文凯担任北京市委副秘书长，他就等着2018年11月已经开始等着给张延坤当大秘。但是张延坤他当时就是被习近平卡着一直就上不去啊。就说现在的汪洋在国务院担任副秘书长，等着给刘建超担任大秘，但是刘建超他就是上不去，就是当不上中国的外交部长啊，是一个情形。孙文凯呢，这个大秘等副书记等了2年呢，后来孙文凯就去给这个刘伟担任大秘啊。刘伟现在升任交通部的党组书记，那过2个月肯定就担任部长了。刘伟在河南他就是温家宝的下属提拔的，谢佛瞻提拔的。
现在张延坤为什么去内蒙古担任政协主席呢？也不知道是为了保护胡春华，还是什么其他原因的。那习近平现在找了一个大外宣，天天在那说胡春华，给习近平洗地。那这回胡春华他回内蒙古，张延坤他也见了胡春华，这个信号已经很明显了。于少良升任人民日报的社长，同时兼任总编辑，社长和总编辑一肩挑啊，不知道会持续多久啊。那胡锦涛时代呢，张延农曾经社长和总编辑一肩挑啊，从2008年到2013年掌握人民日报长达5年。于少良可能并不会兼任总编辑很久啊。于少良是江绵恒的人啊，于少良是河北官场出来的官员啊，于少良是新华社河北分社，那新华社河北分社他原来的副社长施学军呢，因为经营提成的问题入冤狱6年，2009年4月23日获平反呢。石家庄中级法院作出了无罪判决。施学军的案子应该是当年的河北的省委书记白克明和河北的省长居忍时的内斗啊，应该就是江泽民和陈云、朱镕基这一派的政治斗争啊。当时的新华社河北分社的社长叫做王府杰，那就是王府杰提拔的于少良啊。在2008年2月至2009年8月期间呢，王府杰出任了上海实业发展股份有限公司多间附属公司的董事长的职务啊。这家公司可能是跟江绵恒有关系吧。那王府杰还有一个什么身份呢？王府杰曾经担任农业部办公厅的常务副主任兼中国农业部的新闻发言人。当时农业部长是谁啊？是孙政才。于少良也算是孙政才的人吧，孙政才都能上去啊，孙政才的人都能上去，这个就有点把孙政才的派系说出来了。其实我真的不知道孙政才是哪个派系的，但是大家想想啊，汪洋他当过重庆的书记，陈敏尔他当过重庆的书记，张德江他担任过重庆的书记，孙政才他担任过重庆的书记啊。这4个人应该都是江泽民的人啊，这第一层意思啊。第二层意思就是，当时胡春华被认为是接班人啊，孙政才也被认为是接班人。那胡春华他是胡锦涛的干儿子，那孙政才如果也是胡温的人，这可能性比较小吧。第三层意思就是，孙政才他不可能是胡锦涛抓的，是吧？当时的中纪委王书记他就是习近平的人，他朱镕基提拔的嘛。王书记就是陈云的马仔，姚依林的女婿。那中纪委第一副书记赵洪柱是江泽民的人，胡锦涛他凭什么抓孙政才呢？那排名靠后的那些中纪委副书记他不管用。那中共这样的独裁体制啊，就是一把手和二把手说了算啊。中纪委书记和中纪委第一副书记就大概能决定80%的事情啊。再说胡锦涛他傻呀，那胡锦涛他如果把孙政才抓了，那胡春华也上不去了呀，也接不了班，这不是两败俱伤吗？胡锦涛抓的孙政才，这种逻辑上根本就不通顺啊。他就是3个派系，孙政才他就是江泽民的人，孙政才就是习近平抓的。我只是从于少良啊这一个案例就看出来，孙政才他是江泽民的人。孙政才他是不是真的就是江泽民的人啊？我也没有深入研究啊，因为孙政才毕竟身份太重要了，曾经是接班人啊，我不能轻易下结论判断说孙政才的派系啊。1999年7月，35岁的于少良调入陕西分社任副社长。大家看出来了吧？35岁的正部级定律，人民日报的社长和总编辑都是正部级啊。1984年到1999年，于少良20岁到35岁，他在新华社河北分社工作啊。王府杰是新华社河北分社的社长，就是于少良的上级啊。那至于说王府杰他怎么认识江绵恒的，我不知道啊。所有人都是因为35岁之前认识了总书记，才能当上正部级啊。正部级35岁定律，我反复强调啊。于少良他35岁之前认识了江泽民，就大家只有知道了正部级到底是怎么提拔上去的，才能够反推，才能够揭开中共的黑箱政治啊。那说到这个35岁定律啊，我再给大家讲一个兰州大学
校长的例子啊，然后再继续说于少良啊。三中全会之后呢，提拔了40个正部级和副部级啊，现在可能实际上已经提拔了45个，我统计到40个啊，就大概啊24个是胡锦涛、李克强、温家宝、李瑞环的，还有16个是江泽民、赵乐际等等的人啊。这应该有什么协议啊？就是64开啊，或者是73开啊。随着这个提拔的官员越来越多啊，可能还会有变化。这兰州大学的新任命这个校长啊，杨永平，看着不起眼吧？那这也是副部级啊。正部级35岁定律，那副部级也基本上符合啊，因为有的副部级他要提拔正部级的。2001年4月，34岁的杨永平任华北电力大学国际合作处的副处长。那当时华北电力大学的党委书记是徐大平。这徐大平他这个华北电力大学啊，党委书记是正局级的，正局级他怎么提拔出来这个副部级的兰州大学校长呢？于大平他念清华大学的时候的辅导员是胡锦涛啊。我再强调啊，所有的副部级、正部级都是因为35岁之前他认识了总书记啊，唯一的区别就是你知道他是怎么认识总书记的，和你不知道他是怎么认识总书记。但是归根结底啊，他一定认识，不然他上不去啊。那总书记要提拔的人一定是自己的家奴，一定是不会背叛自己的，他才提拔的。所有背叛的情节都是节目效果，都是写小说，90%的情况下是不可能背叛自己阵营的。这个杨永平35岁之前他认识了胡锦涛，但是胡锦涛下台了。我回复一下这名网友的说法，他说他不敢相信习近平下台了。说实话，我也不敢相信。但是三中全会之后提拔的每一个人都不是习近平的人，这没法解释啊。理论上习近平他还没有下台啊，发生了什么我也不知道。你不用想其他的，这个杨永平他都已经57岁了，这才提拔副部级，这可能是习近平的人吗？习近平都已经当了12年的总书记，要提拔早提拔了。习近平哪个人他不是在关键岗位上，他用得着跑到华北电力大学，也不知道什么大学啊，找一个这么正局级的来提拔成副部级吗？你就不知道他是徐大平提拔了，徐大平清华大学的辅导员是胡锦涛，你就猜这个杨永平这么大岁数，57岁，他也不可能是习近平的人，57岁提拔副部级，60岁退休。这名网友说的，人可能还在台上，政治上已经结束了。是的，就是发挥了相当于吉祥物的作用吧，也可能还想混个资格，隔代指定一个接班人嘛。具体是什么我也不知道。一开始啊，我以为这个和习近平他有什么协议呢？因为之前他除了新疆兵团的书记何忠友啊，这个是副部级的职位高配了一个正部级呢。这些人都是副部级啊，一直到最近啊，广西副书记王维平和四川的副书记于立军啊，就是副书记啊，副书记就是介于正部级和副部级之间的岗位啊，相当于一个中将，介于上将和少将之间呢，就可以63岁退休啊，再加上这2个正部级啊，这有点象征意义啊。交通部的党组书记刘伟和国务院研究室主任的沈丹阳啊。那正部级他也是随便换啊，就是传说中的中国的外交部长啊，郑雁雄也是胡锦涛的人啊，就是说副国级胡锦涛他也能随便换，他既然能把秦刚和李尚福2个副国级抓了，他就能提拔呀，能提拔就能抓，能抓就能提拔。为什么呢？因为够资格的正部级啊，就是担任中国新的外交部长啊，有刘建超、齐豫、马朝旭，他都是习近平的人，只有郑雁雄他是胡锦涛的人。而且这个港澳啊，勉强算是外交系统啊，要不然只能像秦刚那样从副部级中提拔呀。所以现在的状态，他就是胡锦涛和温家宝啊，和赵乐际他们想提拔谁就提拔谁，副部级、正部级、副国级的随便提拔。就是这个胡锦涛和温家宝，他都已经81岁了，磨磨唧唧的，大家还要耐心的等几个月，等着胡锦涛和温家宝把他们自己人都换上来之后啊，看看他们到底想干什么。我们接着把于少良这个人聊透啊，分析透彻。于少良2016年2月呢，担任湖北省委组织部长啊，当时的湖北省委书记就是李鸿忠啊，李鸿忠他就是江泽民的人啊。这当然我要强调啊，李鸿忠他作为湖北的省委书记，他没有权利提拔湖北省的组织部长啊。这谁提拔的于少良呢？就是张德江提拔的呀。
张德江提拔了于少良担任湖北的组织部长，去给李鸿忠搭班子，辅佐李鸿忠啊。毕竟组织部长这个位子很重要啊。那后来蒋超良接替李鸿忠担任湖北的省委书记，他于少良就走了。因为蒋超良他是习近平的人啊，于少良就从湖北去上海担任上海的组织部长。这一步是谁提拔的？这是赵克绩吗？赵克绩提拔于少良担任的上海组织部长，那和李强搭班子，辅佐李强。当然了，当时赵克绩的级别可能太低呀，中纪委书记的级别太低呀，在政治局常委里面排名第6。我说过，就是总书记加总理，最多再加上人大委员长，就是谁？就是李克强提拔于少良担任上海组织部长的。因为胡锦涛和江泽民当时可能已经合作了，具体是2017年还是2018年开始合作的，还有待具体再研究啊。最晚是2018年，应该是2017年或者2018年，江泽民和胡锦涛就开始合作了。从这里也可以看出来啊，李强他是江泽民的人，他不是习近平的人啊。他这个组织部长于少良是江泽民的人啊。最后再提一个，福建省长赵龙有可能升任浙江的省委书记啊。之前他们在推特传说是胡长生啊，胡长生如果是习近平的人，肯定当不了浙江省委书记啊。说当上了他就不是习近平的人啊。赵龙他不是习近平的人，他现在就是习近平的人，肯定上不去啊。这是一个趋势，已经验证了40遍了。那40个正部级和副部级都不是习近平的人，除非习近平能够大幅度的扭转这个趋势啊，不然肯定没戏。因为赵龙的大秘武斌呢，就是福建省政府的秘书长啊，已经辞职了，已经任命成厦门市长了。厦门省委书记朱祖义还生气不去，赵龙啊马上就要离开福建了，就是不是真的担任浙江省委书记啊，我也不确定啊。上海政协主席啊，胡文荣，这可能要接替赵龙担任福建省长。这个胡文荣啊，也是李强担任上海市委书记期间的组织部长啊。胡文荣他也是江泽民的人，就李强是江泽民的人的证据太多了呀。我每天能给大家找2个，我能找1个月能找出60个呀，真的。因为那个周亚已经担任了上海政协的党组书记啊，周亚他还不是习近平的人，也就是说胡文荣的接班人都已经找好了。赵龙的秘书也已经安排好了，就习近平现在真的是非常被动啊，天天就出来搞一些虚头巴脑的礼仪性的活动啊，出来忽悠大家。赵龙、胡文荣、周亚这几个人啊，下次再给大家展开讲一讲。如果预测的准，我就趁机会的给大家再讲一讲。我预测的也不一定准啊，有的是从推特上别人告诉我的消息，我的消息都比较慢啊，有的是自己推论的，跟这原因已经告诉大家了。赵龙、胡文荣的接替者都已经出现了。好的，谢谢大家。